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刚才咳嗽的厉害。我看到那个有个柱子，那个我说的柱子就像一个平台啊，就像放那个雕像的一个凳子啊，或者人站的一个凳子啊，站在上面。先是大神在上面，后来是换成我啊，站在外面户外的话还是有点凉啊，因为前期工作有大神做了啊，做好了，然后我悄悄换上去的时候，再加上外星人有后援部队，天上还有智能飞行物在后面呢，正在做后援呢，所以我们换上去很顺利，换了上去以后，人家还是。因为有了后援，再加上前道大神安排好了所以站在那边，没遇到什么麻烦事啊，很顺利的就切换过来了。原来是站在那个凳子上面，站在风里边是这么一个情况表达的，好，好。